放到开舱门位置了。好的，正确，这是数据八处。明白。好，舱门舱门一解锁到位。东方，你注意观察。好，身体往后仰，身体往后仰。哎呀，神舟十二号报告，舱门一打开，完毕。曙光明白。动腰，出舱并安装绞线位器，完毕。嗯，二五一完全出来了，挂了吗？哎呀，我还身体还局部还没出来，好嘞。好的，我从全景地看到你了。嗯，二五一完全出来了，挂了吗？哎呀，我还身体还局部还没出来。服装照明灯一打开。动量可以适当固定绞线位器，完毕。这都保险也保险上了，会拉一下吗？感受一下，拉一下，拉不动了。切臂绞线位器安装完毕。对，稍等一下，这怎么把它锁上？动腰转移完毕，动腰报告。操作台安装完毕。曙光明白，请动腰转移至环形扶手对侧。好的，非常好。往下抬一点，往右。好，慢一点。好，左脚勾着了，哎，好，右脚也勾着了。哎，好的，谢谢。不着急，你休息一下，不着急。曙光报告。航天员上臂已完成，神舟十二号机械臂即将运动至接设备点，完毕。可以开始传递设备出舱。对的，锁好了。都锁好了。你是困难帮左手抓哪个位置？这样抓，要不然他解不了我的话筒。在上面看到，先别动，我这个挂的不先解开，先解开，对方还是先解开，我不好挂，是我这等会儿再传递，你先传递挂上吧，好挂上，你再，你不用电话了，你先。各号注意，我是北京，机械臂运动指令发出，开始向中间点二运动。继续往下走，到九号。机械臂运动指令发出，开始向中间点二运动。明白。动量继续往下走，到九号。机械臂控制指令发出，开始向扩展泵组作业点运动。动腰请注意机械臂和扩展泵以舱壁的位置，动三也注意观察，完毕。神舟十二号机械臂已运动至扩展泵组作业点，可以开始安装扩展泵组，完毕。扩展泵电源已接通，完毕。扩展泵组加电正常，可以进行液路连接。神舟十二号
管泵线路已接通完毕。动两，现在可以传递多层给动幺，由动幺固定至舱外操作台完毕。可以将安全带与扩展泵组断开连接。动幺动两，两人可以互相挥手致意。后续机械臂将运动至终点点三，完毕。别了，你把你那个右手吧，右左手，要不然你挡着摄像头了。咋回事？这个？哎，你往右点，没事，你往右点。我是往右了，已经脚转不动了。这回呢，是不是？啊，现在可以。啊。漂亮。好，下一个点见啊，邓幺。啊，下一个点见。好，一切顺利。机械臂控制指令发出，开始返回至终点点三。以下的都是蓝色的海，你把机械臂忘掉了之后，你就脚踏浮云了。明白。你就是飘了。好，哎，这边看看。对了。啊。动两，现在主路径已让开，可以自主转移至全景摄像机作业点，完毕。见到了，看出我的体力了吧？我这是锻炼的效果，拆螺丝拆出的效果。动两可以向下移动一个扶手，从目前的扶手的位置，基本可以。全景相机通用支架已转至右侧，抬升支架已转为手持。机械臂已运动至终点点一，全景摄像基地已断电，请动两拔出电缆插头，完毕。控制指令已发出，开始向全景相机地抬升作业点运动。天河报告，全景摄像机地工作正常完毕。北京明白。各号注意，我是北京，全景摄像机地安装完成，状态正常，机械臂控制指令发出，开始向全景地抬升后作业点运动。天河报告，申请发送大臂返回至中间点一指令序列完毕。北京明白。天河报告，机械臂已返回至中间点一，完毕。飞在蓝色的星球上，想好好看看。哎呀，我也想出来看看。设备固定好。动两，请检查服装上有无多余物。动幺也可协助进行确认。我这没有看到有多余物。动两可以进舱，进舱后请报告，完毕。一望而起，甲天桥，万物太空，人不老，中国航天，
接力跑。神舟十二号完成工作非常好，地面工作人员为你们点赞。动腰动两，舱外工具箱已组装完成，请神舟十二号分别位于环形扶手内侧和环形扶手外侧，面向全景摄像基地，地面将为你们合影留念。看到了，感谢广大人员对我们的支持，我们团结一心，所有的任务是我们整体完成的，谢谢大家的支持和鼓励。天河报告，核心舱状态正常。曙光，曙光报告，航天员已做好升舱的准备。天路，太好了。华山，华山报告，工作状态正常。神舟十二号，我是曙光，地面确认水生化器干燥情况完成，可以关闭出舱舱门，完毕。好的。